根据记载在《摩尔门经》耶稣基督的另一部约书里面的真实事件而制作。昨晚天使跟我说，这件事必会发生，就是基督，这个就是他的名字，必降临在犹太人之中。但是在耶路撒冷的人会硬起颈项反对他，将他钉死在十字架上。但是主神这样说，等到他们相信我就是基督的那一日，我必按照和他们祖先所立的圣约，使他们在肉身中，在世上被带回到他们继承的土地。既然我们明白慈悲的神已赐给我们这么多有关这些事的知识，让我们纪念他，并且离弃我们的罪，不要垂头丧气，因为我们并未被抛弃。尽管我们被赶出我们继承的土地，但我们已被带到一块更好的土地，因为主令大海成为我们的路，而我们在一个海岛上。你们要满心欢喜，记住你们有自己采取行动的自由，选择永远死亡的道路或永恒生命的道路，要同神的旨意和谐，而不是同魔鬼及肉体的意思和谐。亦要记住，你们同神和谐之后，唯有靠住并且经由神的恩典，你们才可以得救。所以愿神用复活的大能使你们从死亡中复生，并藉赎罪的大能使你们从永远死亡中复生，使你们可以进入神永恒的国度，能藉住神圣恩典而赞美他。阿门，阿门，阿门，阿门。